家人们好，开饭了。哎呀，厨师吃饭了。吃完了，你吃吧。又啥时候吃的？护心肉啊。啥情况啊？长得好看又闪亮，一双美丽的大眼睛，辫子粗又长。就在我很长时间的那个晚上，啥日子啊？今儿啊，你和我来到了小河旁，从没有喝的泪水，随着小河淌。今儿啥日子啊？谢谢你给我的爱，今生今世我不忘怀。谢谢你给我的温柔，伴我度过那个年代。多少次我回回头头看看我的路，衷心祝福善良的姑娘。多少次我回回头头站在小村旁。村里有个姑娘叫小丽，长得好看又闪亮，我看有点圆脸了。一双美丽的大眼睛，辫子粗又长。你快点写着，写着，快点的，我吃饭了。谢谢你给我的爱，今生今世我不忘怀。谢谢你，你快点写我圆脸的，我吃饭呢。看我度过那个年代。今天咋的鲜蘑这么做还挺好吃的。想学着鲜蘑怎么做的，要关注刚才唱歌那个。他给你们出教程了。